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，平安啊，搁有几个无看到的。对，今仔日咱拜的是一个妈妈。啥物人知影？咱今仔日讲啥物？萨摩尼啊，圣经内底有两个最伟大的妈妈，有几啊个啦？啊，两个上有名的。哦，撒伯利的妈妈叫做啥物？汉娜，汉娜。汉娜，汉娜。哦，咱今仔来听一个伟大的老妇汉娜。哦，记载伫撒母耳上卷第1章、第2章。啊，你表示撒母耳即本册有上卷嘛有下卷，哦，就是足长的，所以文字就对。哦，啊，以色列百姓有几个支派？12个支派。哦，以色列百姓有12个支派，其中有一个支派叫做以法莲。哦，啊，以法莲这个支派，因为伊一个山地所在有一个城叫做拉玛。啊，即个城内底啊有两个少年的，吼，一个查甫的男主角叫做伊利加纳，哇，啊女主角叫做汉娜，啊，即两个人拢是属以法莲的支派。啊，伫迄当时，因带到整个以色列百姓到伫迦南地即个所在是啊过足侪冬了，人就拢会爬起哩敬拜上帝，因为哪？搬厝搬到一个所在，啊，迄个厝边隔壁的拢咧拜拜，啊，带坐冬了，就足侪人拢去去过人拜，就袂记咧敬拜上帝。但是伊利加纳甲汉娜，因两个有缘热心敬拜上帝。啊，即对少年人仔某，因真相疼，啊嘛真好好，啊，咱拢知影，啊结婚了就真毋茫安那。有囡仔哦，即做妈妈的拢知影。啊，若等一冬两冬拢无囡仔，啊，就会安那，就会烦恼，吼。啊，因为伫迄个所在，迄个地方，遐个在地人，因为因拜拜人拢安那，拢带几个某。敢若若某若较济吼，啊囝较济吼，就表示较好养，较有钱，较有势，啊是因的风俗就是安尼。所以真济以色列百姓。就趁迄个风俗去行，伊若袂感觉毋对，特别结婚几啊冬无囝，汉娜家己嘛足急的，啊因翁搁较艰苦心，啊尾啊咧，就带第2个某，第2个某叫做比利娜，吼比利娜，啊，即个第2个某吼，哦足厉害的，带一冬生一个，带2冬生2个，带3冬生3个，哦。一直生落去就对啦。啊，咱知影吼，细姨仔带入来会生，啊大某袂生，是毋是？每一届伊若生一个时，虽然翁婿真欢喜，毋过即个汉娜就安那，目屎会插插的，吼，生第1个，生第2个，啊，即马有生的就安那，会较嚣摆，就会欺负即个袂生的大某。就会甲伊笑，你毋免拜啊啦，你拜甲遐虔诚，也袂生，吼。你的上帝无祝福你啦。啊，你古早有一个错误的观念，你无囝，敢若是无得到上帝祝福，所以就会甲伊安那，甲伊口说，啊，无睬你遐认真拜上帝，啊拜甲也袂生，啊人阮凊凊彩彩，还是讲阮无咧拜上帝，阮就生几啊个。哦，啊，互汉娜足艰苦心的。虽然伊知影，伊所拜的条我上帝是一个搁真搁活的上帝，啊，毋过都无生，现不到就输忝忝。所以当即个比利娜，即个细姨生2个、生3个时，对家庭来讲是欢喜有囡仔，对汉娜来讲是搁加一个，搁好一届，搁加一个，搁互细姨仔甲伊亏一届，所以有够艰苦是有够艰苦心的。但是因翁拢甲伊讲，我足疼你的，你毋免哭，吼。你虽然无生，我嘛是足疼你的，吼。因翁伊利加纳真正足疼即个汉娜，但是翁婿若无伫厝的时，即个细姨仔就定定用话甲伊刺激，吼。伊若讲你个囡仔足古锥，想讲要甲抱一下啥，就讲要抱你，不要甲伊生，
就亲像迄种型，互伊日子足歹过吼。啊，逐摆即个比尔若甲伊欺负，还是甲伊安尼，互伊日子歹过时，伊唯一的一项就是安那，口互上帝知道无？口赖上帝对，伊就是口赖上帝。上帝啊，上帝啊，怎样你无要互我一个囝？上帝啊，我恳求你，互我一个囝。伊祈祷一冬、两冬、三冬，伊毋是无祈祷，伊足认真祈祷，伊嘛足热心敬拜上帝。而且，迄当时迄个规矩，就是一冬一届，因爱对因住的所在，比如讲因住伫念马社，比如讲咱住伫台南，吼，啊，因的圣殿是伫士罗，是伫台中来讲，啊，着爱规家伙带出来。翁带去台中，吼，带去士罗，吼，迄个因的首都吼，圣殿起伫遐，啊，着逐个拢去遐敬拜上帝，一冬一摆，敢若咧守一个祭旗安尼。啊，伊伫甲着大大细细拢带出来，安那带去敬拜上帝。啊，当然着大某细姨囡仔安尼一车吼，啊，规车拢载去安尼，哇，着足欢喜诶。啊，敬拜上帝吼，哦，啊，足侪人拢对逐个城市来，啊，所以敬拜上帝的圣殿哦，4箍练灯，足热闹的。哇，啊，逐个都拢会带囝儿安尼吼，足欢喜。啊，佫一项，因敬拜上帝了，祭司会分互因献祭的肉，献祭有牛有羊，有的祭是爱规只拢烧烧的，互上帝，迄叫做烧祭。有的祭是你。厝某一部分吼献祭了，啊，迄个牛还是羊会摕落来，吼，啊，利未人会去割，啊，祭司会分，吼，比如讲啊，恁兜一腿，吼，啊，恁兜4分之一边，安尼，啊，着随人摕转去家己煮，哦，啊，所以伊伫工仔嘛是摕一块足大块肉转来，吼，啊，着安尼烘烘的，啊了着规家伙某囝逐个坐做伙要来食迄个献祭摕转来，国语叫做祭肉，吼。献祭的肉，啊，着会切一块一块，对毋对？吼，啊，着啊来，即个某一块，即个囝一块，啊，一人分一块。啊，因为伊足疼汉仔，啊，伊嘛知影汉仔定定伤心流目屎，啊，嘛毋知影要安怎加迄落，就是切较大块互伊，吼，啊，即个翁婿着疼即个大某嘛，吼，着疼汉仔，啊，着切较大块互伊，啊，你想啥物人看到会袂会种眼药的？细姨啊，看到种眼药的啊，好，这比你那这遐大块，伊是食会了呐，伊也无囝通含伊斗食啦。哇，一句话是毋是搁甲插着？吼，哦，伊着安尼，迄目强强要食袂落啊，吼，啊目屎着连落来啊，吼。哦，啊虽然因翁会甲伊讲，哎哟，会食物啊，讲迄，啊但是，啊，日子足歹过。连来圣殿敬拜上帝是快乐的代志，敢若食一个暗顿尔。比你那着搁互憨仔安尼遮尔艰苦心，啊有时着食袂落的，啊着走出去，啊走出去因翁着入出去，啊着摕咱咧，啊憨仔，你毋好搁喊我啦，啊你搁伤心哦，啊我嘛会足艰苦呢，你有我即个翁婿，敢无比10个囝较好？哦，因翁着安尼啊讲吼，你有我即个翁婿。我遮尔疼你吼，有翁吼，就比10个囝较好。但是咱知影，做老母的人拢知影，翁阁偌好，无囝嘛是足艰苦的吼。所以，他着好好的，上帝啊，上帝啊，我求你有一日互我一个囝，我犹原敬拜你，我相信你有你的时间。上帝啊，求你有一日我。虽然。结婚几个冬啊，3冬5冬啊，伊犹原是抑阁倚靠上帝。哦，到有一届，犹原阁是去士罗，伫遐敬拜上帝了，伫遐食饭了。哦，即个细姨啊吼，着阁家己算，因为因翁吼，即届吼，阁切较，毋是切较大块，切2人的份互因即个某。哦，这个细姨啊，着搁甲开，搁甲扫，啊，着互伊啊一直吼，啊挡袂牢，怎啊？走去圣殿吼，走去伫上帝的面前吼。哦，伫遐来到圣殿的面前，一直吼，目屎擦擦哩，啊，喙一直
上帝啊，上帝啊，你敢知影我的艰苦？上帝啊，你会记我袂？上帝啊，上帝啊，求你小赐我一个囝。你敢知影我的艰苦？上帝啊，上帝啊，求你小赐我一个囝。就伫遐，因为伊一直咧哭，一直咧祈祷，伊无出声，伊的喙唇咧震动，讲万军的耶和华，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听我恳求的声，我的心痛苦到极。你敢知？上帝啊，你知影我的苦情无？我恳求你小赐我一个囝。你若小赐我一个囝，我就要将伊献互你，一世人服侍你。就伫遐，伊安尼一直咧甲上帝祈祷、求，因为伊足激动，伊的情绪足激动，所以伊就安尼。迄个时坐伫圣殿门口，迄个老祭司，迄当时的祭司叫以利，以利已经足老啊。伊就掠一条椅仔坐伫咧门口，看到迄个走廊，有一些冲杀，因为迄当时伊看到足侪查某人来圣殿，无拄会晓祈祷，甚至有诶较歹诶查某人，佫会赶酒入来，要找因两个囝啉烧酒，嘛有查某人。毋是伫礼拜堂内底，就是圣殿的外口，搁则有内院外院安尼。就是迄当时，即个老祭司以利，伊有两个囝，以后咱有机会讲着。即两个囝阿三不如，就是真老，品德真歹，所以以后上帝就处罚足厉害啊。就是有查某人赶酒入来，招因两个后生啉酒，所以即个老祭司足袂爽快。就伫遐误会掠准讲即个查某人伫遐10点伫遐安尼讲，就甲伊讲。查某人啊，查某人啊，你嘛差不多诶你目睭红光光，佮感觉细念，无你是啉足济对无？你啉酒醉啊的款啊，毋通佮啉啊，毋通佮啉啊！你的水安尼，水到即落形诶。伊看伊安尼伊实在是一直祈祷，一直祈祷，伊掠准伊酒醉，伊就甲伊讲，毋通佮啉啊！水到即落形啊，毋通佮啉啊！哇！伫遐汉娜蛇我过来甲伊看，原来汉娜哭甲目睭红光光啊！伊佫祈祷细念，身躯佫震动，怎有老祭司掠准伊食酒真醉？所以当汉娜我过来面对老祭司的时，伊讲：祭司啊，毋是，我拢无啉酒，我是走投无路。我心内有足侪艰苦，我咧向上帝讲，我将我腹内的艰苦咧向上帝吐开，请你毋通甲我掠做我是一个无规矩、无正经的查某人，因为我安尼祈祷是我实在痛苦到极，我甲上帝讲，这个是，这个老祭司上爱歹啊，甲人误解啊。哇！所以伊赶紧的就对伊的椅仔顶落来，来到即个汉娜的身边，嘛甲伊跪做伙伫遐大声祈祷。天顶地下的主宰耶和华万军的上帝啊，求你将你的平安充满即个妇人人的心，求你压耳孔，听伊祈祷的声，照伊心内对你所求的。小赐互伊，哇！汉娜一个听到老祭司的祈祷，非常的安慰，因为伊听到伊的祈祷讲啊，求你将你的平安小赐互伊，求你照伊伫你面前所祈祷的小赐伊。所以伊听一个伊足安慰的，伊嘛佫恢复伊的信心。无伊已经强要对上帝失去信心啊，所以伊听到老祭司甲伊祈祷的话，上帝平安伫我的心。老祭司求上帝照我所求的，阿免，就伫遐，伊就甲祭司道谢了，讲
愿上帝常常以用慈悲仁爱款待我，愿上帝常常用慈悲仁爱款待我。我要转来去，就伫遐甲人做事，义理至尽，就转去到因兜。对迄个时，伊心内亲像一粒石头就压落来。伊感觉上帝已经听到伊的祈祷，上帝嘛要应允伊的祈祷，所以伊就转去，伊就开始会食物啊。伊就无阁流目屎，无阁面带愁容，就是无阁忧头甲面。伊就伫遐开始伊的心情就开，伊就甲家己讲：我的内底，我的心内要充满上帝予我的平安。我即个平安是别人袂当甲我摕走的。我无爱阁互迄个比人仔用话，还是用动作，用啥物话来伤害我的心。因为我若互伊伤害，我就会失去上帝的平安。所以我要甲上帝的平安藏伫我的内面。对迄一日开始，伊无阁流目屎，伊无阁忧头甲面，伊嘛无阁讲伊无爱食饭食袂落，就伫遐，伊转去到因兜。因为做期了，伊伫加纳就规家伙，搁再对迄个示罗圣殿的迄个城，转去到因家己住的念仔迄个城，转去到因厝，迄暝伊的翁婿就甲伊困做伙，上帝就应允汉娜的祈祷，就伫遐，互伊怀胎，哇！巴肚一日一日大粒起来，哇！伊笑头笑面，欢喜甲，哇！毋掠汉娜欢喜，伊的翁婿欢喜，哦，厝边头尾亲戚五十，一个听着讲，哦，真诶啦，啊，结婚遮侪冬啊，即摆要生呢，哇！但是汉娜看着人拢甲伊讲啊，这是我对上帝遐求来，我对上帝遐讨来，这是上帝赏赐的，所以伊有够欢喜的。咱拢知影，到第10个月，囡仔出世，哇！果然是一个查甫囡仔，是一个后生，就伫遐，汉娜甲伊号名做撒母尼。撒母尼伫希伯来文的意思就是上帝求讨，向上帝求来的。吼，我即个囝叫做撒母尼，就是对上帝遐求来，就伫遐。囡仔一日一日大汉，真好水，真健康。哇！老母不时抱着囝，就甲伊讲啊啦：撒母尼，撒母尼，你是上帝遐求来，你阿放大汉要服侍上帝。对出世婴仔，就安尼甲伊讲，就时常抱囝祈祷，就时常吟诗互囝听，就伫遐囡仔一冬吼，咱知影到渡节。伊什物时怀胎的？就是进前迄冬去示罗敬拜上帝，倒转来的时候。所以即摆即冬搁到啊，伊伫加纳要搁带规家伙，因翁婿要搁带即个大某细因囡仔做伙去的时，汉娜甲伊讲囡仔要细汉，我留咧厝里顾囝，等候囡仔较大汉。我要带伊去圣殿，互伊一世人服侍上帝。啊，今年我无要通恁去圣殿，啊，所以恁家己去就好。我要等到囡仔2年以后，所以因翁就讲好，你若认为安怎做就好，你就安尼去做。你甲囡仔先留咧厝内，等伊较大汉诶。愿上帝帮助你，照你所下的愿来行即个愿。你下愿求一个囝，啊，你嘛着爱安怎？有一日爱行即个愿，吼，所以咱也甲上帝祈祷，就是爱下愿行愿。所以汉娜就讲好，啊，恁去就好，啊，伊就教囝，伊就甲囡仔请用。啊，咱的囡仔2年可能有个人多济，有个人2岁。哦，我知影古早我会记得阮咧阿嬷阿祖讲迄大孙有个人食老年补食到要3分吼。我毋知影啦吼，就是2年，圣经敢若写2年，但是照真侪册讲吼，毋是咱即摆2年1岁，啊1岁囡仔倒去行路倒哭哭，迄要安怎家己迄落吼，
所以所谓迄个长年有的人的解说就讲，迄个囡仔差不多到3岁，会晓家己食饭，会晓家己穿衫，会晓知影要摕物仔。吼，虽然还足细汉，但是至少足基本的伊会晓。所以，照阮所知是差不多到3岁时，就迄当，伊伫加纳甲汉娜带伊即个宝贝囝17年，哎，即个尔呢，上帝互即个囝哦，但是伊照伊甲上帝讨，即个囝是我对上帝遐讨来，我要将伊献伫上帝面前。一世人伫圣殿服侍耶和华，所以3岁外的囡仔，就甲伊带咧一家伙，倒去到上帝的圣殿，就伫遐，伊搁带礼物去，要献祭，要感谢祭。哦，像咱先仔来礼拜就要带现金，感谢上帝嘛，互我平安过一礼拜，遮亲友拢有吼。带一只公的牛吼，公牛吼。啊，个米粉，个酒，吼，啊，带应该有的礼物来到圣殿，啊，交互祭司，啊，献感谢的祭。啊，然后伊就甲祭司讲，伊哩祭司，你敢要搁会认得我嘛？哦，迄老祭司吼，一工看几啊万个人吼。啊，我就是迄个吼，伫咧门口祈祷吼，啊，我一直咧朝上帝求，啊，求我老目屎啊。要求一个囝，我想着，你就是迄个啊，真歹势，我甲你当做食酒醉的吼。哦，你看，上帝互我的囝，哈，嘿啊，已经3岁外，长年啊，我甲伊带来上帝的殿，要互伊一世人服侍上帝，这就是我的囝，交互伊。甲囡仔的衫裤、囡仔的面拢款好势，就伫遐交互伊哩。这是我遵守我对上帝所下的愿。上帝赏赐我一个囝，我就照安尼带伊来到上帝的面前，互伊一世人服侍上帝。啊，即个囡仔伫遮，请你甲伊看教，就伫遐，哦，伊哩嘛足欢喜啊。伊哩就甲囡仔带过手。然后讲啊，咱做伙来敬拜上帝。然后伊哩就祝福汉娜，愿上帝互你阁有济济一囝儿。汉娜伫遐心内非常的欢喜感谢，就伫遐汉娜的祈祷，汉娜的祈祷，诚做圣经内底上水的2篇祈祷文，伫旧约内底。查某人的祈祷上水的，就是即篇汉娜的祈祷。我甲伊抄起来吼。第二个查某人的祈祷，就是新约内底玛利亚的尊主颂。玛利亚的祈祷，就是上帝讲要照伊的腹肚将耶稣出世的时，玛利亚用一篇足水的祈祷文。啊，就伫遐汉娜非常的感谢上帝，就伫遐出声祈祷。讲上帝互我的心内充满喜乐，因为伊互我的头压起来，但是袂使拢互笑，拢爱头咧咧，对毋对？上帝互我用我的对德来笑，上帝感赞我，互我快乐。只有上帝是神圣的，伊是唯一的上帝，伊互骄傲的人安那点点，吼，上帝是所有一切的规律，上帝会审判人的作为。勇士会钱，会勇士会经会压制软弱的人，颠倒要变做勇作。哦，伊安尼一句一句的诗，我拢足水足水。讲好起来的人，就爱为着食物来劳碌，但是枵饿的人袂搁再枵，就是咧讲敬拜上帝的人。吼，袂生的人反倒会生7个囝，啊生一大堆的老母，煞会死囝。吼，伊足奇怪，伊的祈祷就是安尼。遮尔水安尼一直落，伊家己嘛无一定知影伊祈祷的话，但是就是遮尔水，就会讲上帝会互人死，嘛上帝会互人活，上帝会互人落阴间，上帝嘛会互人对阴间佫倒转来。伊互世间一寡颂扬人变好业，嘛互一寡卑微的人，伫足卑微的所在，安尼互因变做足尊贵。上帝将迄个善食人对迄个
粪坑，就是讲吼，迄个便所边啦吼，便所边一定就是善遮的人较咧住的嘛吼。伫古早啦吼，对迄个真歹的所在，甲遐个卑微的人，甲伊提升互真悬，互伊成做王子的伴，哦，互因得到荣耀，得到光彩。地的地基是上帝所立的，伊伫即个所在建立世界，上帝保护忠心信靠伊的人。邪恶的人要伫黑暗中来消失，人袂当倚靠家己的气力来得到胜利。上帝要拄起人的对敌，伊要对天顶单雷公演讲。上帝要审判全世界，伊要赏赐气力，互伊所设立的王，伊要选立伊家己的君王来得到胜利。伊就安尼祈祷出一篇会足水的祈祷文。啊，对咱来听检查嘛听有无？我拄开始嘛读无，因为伊即篇祈祷文内底足侪，甚至咧讲以后的代志。因为迄当时以色列民族无王啊，但是伊讲上帝要选伊家己的王，上帝要设立。你来看一个查某人的祈祷，亲像咧讲预言安尼，将这代志拢讲出来。啊，就伫遐即篇汉娜的祈祷，就伫旧约正做一篇足水的老母的祈祷文吼。啊，以后，即个以利加那因规家伙，就是个翁婿啦、因某啦，啊，遮其他规家伙就对即个示罗、即个城市、即个圣殿的城，搁倒转去因的念嘛。啊，即个3岁外的撒母耳就留伫圣殿，伫老祭司以利的手下，伫遐来学习要哪敬拜上帝。啊，撒母耳一日一日大汉。上帝甲人拢真疼伊，上帝赏赐汉娜，汉娜转去伊的故乡，转去因的城市了，伊搁再生3个后生，2个查某囝，上帝祝福伊到满满。然后撒母耳大汉了，成做以色列百姓伫信仰内底非常伟大的一个老师。带以色列百姓重新搁倒转来敬拜上帝，所以撒母耳真做是一个足有名的祭司、先知、士师。伫迄当时以色列百姓的社会内底，伊顶有咱即阵的行政院长、宗教部长、教育部长，伊的身份就亲像安尼。所以你甲看，上帝祝福汉娜，伊嘛下愿。伊嘛兴愿将伊的宝贝囝献伫上帝面前，成做一个足伟大的人，互上帝真欢喜。就是撒母耳以后，带以色列百姓，搁一届倒转来敬拜上帝。安尼故事到遮。